喂喂，各位早安。我们原定的议程是10:30开始哦，那我们再等一分钟，我们就开始。各位好，那我们要开始今天的第一场的议程。那我是第一场的主持人，也是我第一次在 COSCAP 当主持人。那我同时也是第二场的讲师。那今天的第一场议程是主要是要讲 FIDO-U2F， 那它主要是在做从身份认证衍生到后面很多的东西，但很多事情第一步就是要做身份认证。那昨天讲者宴，我也在跟我们讲师宪哥聊，宪哥就是嘿嘿那个宪哥，然后我们也在聊。那像 U2F 这样的东西，比如说 Token、OTP 这样的东西，其实已经发展了超过15年了。那这样的东西过去都是硬体厂商的硬体思维，那以至于很多软体没有办法内建这样的机制。再来是缺乏一个标准。那现在透过U2F FIDO 这样的一个联盟，还有一个标准化的一个动作，然后加上低成本的硬体，所以我们在身份认证上已经开启了一个新的时代。那接下来我就把时间交给我们讲师，大家。OK， 谢谢大家。这 没想到这一厅也可以有这么多人。好，那因为这个投影器材的这个设置，所以我就坐在，就我只能坐在这边来演讲，就大家看不到我也没关系，可以看得到这个投影幕就可以了。那我是这个我的 email address 是下面这一行，就是如果对相关的这个身份认证有兴趣，会后可以找我闲聊，或者也可以用 email 联系我。那今天会讲的主要是要讲这些东西啊，基本上就先聊聊跟密码有关的一些议题，然后 OTP 两步骤验证，我们平常一直以来都做了哪些事情，那再来就介绍今天的主题啊 ，FIDO U2F， 然后还有我想要今天要讲的这个主要的玩具是一个虚拟的硬体实作。那我是谁呢？我是就是刚刚主持人介绍，我是吴宗宪，那现在是快速密码学实验室在台大的这个研究员。那主要的最近主要都在做跟密码学有关的一些工作，像是就是最近就也许就有一些人会听过，就像是这个后量子密码学这种关键字啊，就是在这个未来就有可能在这个15年左右，量子电脑就会出现。那现在用的这些密码技术，就现在我们加密的这些讯息，就完全可以被直接在 polynomial time 里面被破解。那到底要怎么办？我们应该现在就开始做好准备。那我们密码学的这个人呢，大家就在探讨这些看起来很浮夸、空虚的问题。然后最近就我们在去年的时候也有做一个小玩具，就是把这个抵御后量子时代可以对抗量子电脑的这个密码演算法，我们把它加到一些 open source library， 像是这个 embed TLS 里面这样子。那我以前啊，就是以前是小时候不知道这个程式是怎么回事，然后一开始写程式主要是因为玩魔术方块，这个原因也很奇怪，就是一开始是玩魔术方块，就很想要找这个解答到底怎么做，然后就开始学这程式怎么写，然后学一学以后就不玩魔术方块，因为我也不知道那个程式要怎么写。然后后来发现，这早就有人，就是数学问题，这很
就早就有人的发展很多都已经把这解开了，然后我到最后就现在不太玩魔术方块这样子。然后今天主要我们是想要来聊聊这个跟身份认证有关的事情。那身份认证在现在的这个资讯安全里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我们现在资讯安全讲究的就是我们在有假想敌，就这个环境可能很恶劣的情况下，我们有多个端点，那这端点之间要如何做通讯？那身份认证是一个 root of trust 的其中一个很关键的因素。那我们现在今天的主题啊，就只探讨一个问题而已。就我们先假设已经有一个单向认证的安全通道，就我们已经知道对面是谁，就有一个 server side， 我们有像是 TLS 搭配 PKI 的架构，我们知道对方是谁，然后可以有这个加密通道。可是呢，远端伺服器不知道我们到底是谁，那我们要证明我们的身份，那这是今天我们要探讨的问题啊。那最传统的做法，在过去这二三十年来，大家都怎么做呢？我们就是像芝麻开门一样，就我们就怎么证明我们的身份呢？我们在注册的时候，我们就把密码丢出去。那从今以后，我们每次想要证明我的身份，我就再把密码丢出去一次，然后就做完了。听起来非常简单。那这样的套路，这样的做法有什么问题？这问题其实非常非常多啊，在这里就列举一些。举例来说，它不能抵御 replay attack， 就如果你传送的这些讯息，在某些情况下，就例如说你的电脑不安全，通讯的方法不安全，那被泄露出去，那别人只要一知道你这个讯息，那他就可以 replay， 那这个就很麻烦。就我们反复的用一模一样的讯息来做身份认证，这会有这个非常糟糕的问题。那这个遭到问题主要的原因就在于说，我们使用密码这件事情，就它可以泄露这个信息的地方太多了。像是你从这个在键盘输入你的密码开始，就从这个瞬间开始，你从可见光或者是声音，甚至是你最后残留在物体上面的指纹，你就泄露非常多蛛丝马迹啊。那你用的键盘也许跟这个主机板是分开来的，它可能是用蓝牙 USB 的方法来连线。那这硬体没有问题嘛？那如果这个键盘输入没有问题以后，那接下来就进到作业系统，从 kernel 层，然后照上面 user space 跑了那么多应用程式，你的这个密码资讯真的没有被泄露吗？那就算你现在这个 local 端，你这个密码都保护得非常好，那你把这个密码送出去以后，在远端的伺服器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们是完全没有办法控制的，因为这个东西是别人掌控的主机，然后别人他大部分网站他也都不会公开他到底是怎么实作的，这个是一个很讨厌的特性。那在远端主机上面，你的密码它会用某种形式，到底是好的形式还是坏的形式，长期保存在远端 server 呢？这个我们没有办法知道。那密码还有一些很糟糕的问题啊，最主要的就是现在这个很多社交工程钓鱼网站的出现，那密码它先天无法就是适应这种恶劣的情况。像因为我们很多时候就看到这个 user interface 看起来就跟我们平常看到一样，就突然间跳出一个视窗，看起来就像 Facebook 或 Google 的 login 界面，然后这可能是一个你今天下载到了一个 app， 例如说 Pokemon Go， 然后他就突然给你一个登录页面，然后你就把你最常用的密码打进去了，然后你也不知道这个是钓鱼还是怎么回事，那这个问题非常麻烦的。然后这个就这些种种问题啊，最主要就在于说这个密码的设计机制，它先天就违反了这个资讯安全的实践最佳实践，因为它鼓励了非常多很不好的事情，像是呢。就是它的使用者体验非常不方便，让你自然而然就会想要重复使用这个弱的密码，或者是你这个密码可能大部分都很像，只有一点点变化，然后你用在很多很多地方，这个是它先天上的一个缺陷。那这个缺陷就导致现在就是在这近年来就很多议题、很多问题发生，这个治安事件导致这个损失非常巨大，我们现在已经越来越无法忽视它了。那就有些人可能会想说，但我现在使用这个线上服务啊，其实我用了一个服务，其实我就是在信赖他们，就是信赖他们处理我的很多个人资料，比如说我用了 Google Drive， 我用了 Dropbox， 我其实就是相信他会把我的资料妥善保存在那儿。那就算风险灾害发生了，所有的
问题也都只会局限在这个服务器上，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的。就除非呢，你在所有的服务上面，你用的密码都是独一无二、完全没有关联的，要不然这个攻击者他往往可以从这个资讯泄露，然后来学到很多跟你有关的资讯。那既然接下来这个问题这么多，那常见的有两种解答，一个解答是，那我们就用密码管理员吧。用密码管理员听起来，这里有一个非常棒的解答，就是你只要现在从今以后，你只要记住一个密码就好了。那个密码它可以帮你解锁，就是剩下的其他服务就自动帮你填入，然后你就再也不用管很难记的问题。那但是这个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啊，就是密码管理员他这个在实务上就并不是那么完美的。像是我们希望这个密码管理员可以帮我们好好的自动生成密码、自动填入，甚至自动更新。但这三件事情真的都做得到吗？举例来说，你要让这个密码管理员，例如说你在浏览器里面安装的 extension， 你希望它帮你自动生成密码，但是呢，很多网站它会制定不同的 password policy， 但是它又没有一个统一的界面告诉你这个规则该长什么样子，所以你这个程式很难写。那你自动填入密码的这个程式要怎么做，才不会被其他的应用程式听到这个讯息呢？那你平常你可能是直接用复制贴上的方法来放这个密码，那你的剪贴簿是安全的吗？那这个自动更新密码又是另外一个大困扰。如果我们突然间发现我们的 master password 泄露了，有这个泄露出去的疑虑，那你现在要怎么做？你就要把所有跟就在这个 password database 里面的所有服务的密码通通都要更换一遍。那这个更换的过程是可以完全自动化的吗？那其实这个几乎每一个答案都是否定的。那这个是密码管理员在实务上很大的一个困扰。那这各种各样的困扰最主要就在于说，我们现在的这个电脑系统在设计上它就并不是为了这样子密码管理员的应用而设计的，就是它并没有提供一个标准的界面。那很多时候我们要做出一个密码管理员啊，就各种 dirty hack， 那作业系统一更新，应用程式一更新，我们就要跟着它跑，这个非常麻烦。然后有时候有一些 H case 也没有考虑到，那就会爆发治安事件。那密码管理员另外一个麻烦的议题就在于说，你这个密码资料库是如何保存的？你可能是用加密的形式把它放在你的硬碟上，甚至你直接把它放到云端上。那就算你加密了，你把它放到云端上真的就安全吗？因为你把它放到云端上的意思是说，这个东西它可以解锁这个密码资料库的 master password 永远不会被泄露，所以你才敢把这个资料库扔到网路上，就有可能被别人拿到。但是 master password 真的永远都不会被泄露吗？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啊。那你要有一个妥善的 master password 的保存方法，最好的方法是什么呢？就是你要有一个完全 air gapped 的电脑，那个电脑从来不连网路，它也不安装什么奇怪的应用程式，它就只用来解锁你的这个 password manager 而已。然后你平常你要用的这个电脑必须和这个特别的机器是独立开来的，那这个使用上又非常麻烦。那这个密码管理员是实务上各种各样的问题非常多，但是到最后我们还是只能使用它，因为你用的密码管理员总比不使用来的好一些。那从此看来，就我们如果只依靠密码，似乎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那接下来要怎么办呢？另外一个解法就是这个 OTP Second Factor 的方法，这个也是已经行之有年了。最常见的形式有三种，一个是你直接安装一个特别的软体，像是手机上常常很多人就装这个 Google Authenticator 或者 OTP 这些第三方的应用，它可以跑这个标准的 protocol， 帮你根据这个 timestamp 以及 secret key 产生这个六位数的 PIN 码。甚至呢，就很多服务它为了方便大部分的一般大众，就直接用手机简讯来传这个六位数的 PIN 码。那比较讨厌的这个是硬体 token 啊，就是比较传统的公司或者银行啊，它为了这个安全，它就发给你这个 security token， 看起来很方便，但是实际上你在很不同的服务，它就每个服务都发给你一个硬体 token， 那这个使用者他也会觉得很麻烦，因为他要带了一大堆东西。那 OTP 它其实是确实是可以缓解这个密码不安全的特性，因为呢，你现在如果套用了 OTP， 你的账号要被攻破，
这供给者他会要多伤一些脑筋才行。那这个使用上呢，它是有标准规范的，所以你现在用的一个 OTP 是在不同的地方，这个使用体验大部分是一致的，不会像这个密码，它会有每一个服务它都有各有各的这个 password policy， 很麻烦。这个 OTP 是没有的，但是 OTP 它也是有很多相跟密码类似的问题。这个 OTP 它本身也是一种 password， 最主要的问题在于说它和密码一样的点是，这个密码一次性的密码本身，它也是用明文的形式来传递的。这个传递过程中，有可能可以被钓鱼。那再来呢，是生成这个密码的这个主要的金钥是来自于哪里的？它可能就直接保存在你 user space， 甚至是没有任何加密保护的，直接明文放在一个 file system 的位置上。那这个都是一些资讯安全的问题。那最近呢，就是在上一个月。NIST 也就是以前的这个美国国家标准，现在基本上就是商规，就是跟资讯安全有关的这个应用的商业标准，就是由他们来制定。那 NIST 他上个月就宣告了这个简讯 OTP 不再建议使用，就是以后就是任何要符合他们规范的人提供的这个产品都不可以再用简讯 OTP 了。那这是这个简讯 OTP， 他这个简讯通道上这个安全也是非常有疑虑。那对于这些 Google 啊、Facebook 或 Twitter 这种有大量用户的线上服务来说，他们面临的资讯安全事件大概有两类，一种是针对使用者，就是他醉翁之意不在酒，我攻击 Twitter， 根本我对 Twitter 没兴趣，但是我有兴趣的是在 Twitter 上面的那个使用者，我想要把他的账号偷过来，然后伪装他的身份做一些事情，这是一种。另外一种是真的我要攻击这个服务方的，这是第二类。那最近有很多数据是显示，这个针对使用者的攻击是占大多数的，有超过九成都是第一类。那这个损失已经大到无法忽视了。于是呢，这个 FIDO 联盟它就成立了，这个是在2012年暑假的事情了。一开始只有包含 PayPal 的，还有什么的，还有像是。还有，我记得有六间公司，然后但后来有陆陆续续有超多成员都加入了这个 FIDO 联盟。这里是他们这个网站，就 FIDO 联盟的成员有这一大堆，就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么多 logo， 有一大堆就除了苹果公司以外，就苹果公司他们想要自己创造一个属于他们独立的生态系，他们的王国，所以他们是绝对不会加入这种公开标准。那但是除了苹果以外，大部分的厂商不管是开源的还是做网路的、做应用、做服务的，他们有非常多赫赫有名的都在里面。那他们就是想要一起来就制定一个跨平台的公开标准，想要来解决之前我们讲到的这个密码 OTP 不够妥善、不够完美的这个问题。那他们呢，在就2012年到现在以来，主要的工作是什么？他们做了这个 U2F 以及 U2F 这两套的标准文件。那今天讲的这个是第一个的 U2F。那其实他们在最近啊，就是他们也已经把这个更新的，他们有一套标准是想要把跨平台，就不管是 Web 还是作业系统 Native Desktop 还有 Mobile， 他们想要全部一致打通。那他们把相关的文件，主要先是把 Web 相关的文件已经投到 W3C 了，现在已经有这个 Working Drafts， 那之后应该是可以成功的顺利标准化。那我们接下来来看这个 U2F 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在看 U2F 之前，我们先看看跟它很类似的这个 Two-Factor 认证是怎么回事啊？就 OTP 我们都是这么用，就使用者透过一个使用终端，我们把密码送到远端去。接下来下一个步骤哦，当然这个密码也可以利用这个密码管理员来做。那下一个步骤呢，就是我们要去打开一个 App， 或者拿出一个硬体，或者就是手机拿着，然后等待一段时间，等简讯来。那之后呢，你要去读取这个 OTP， 然后再手动输入到终端设备传出去。这个是我们以前啊使用 OTP 的情境是这样子。那 U2F 它也是这个 Two-Factor 的认证机制，它这个看起来很像，就你多了一个东西在旁边。那除了输入这个密码以外 ，UTP 的使用者 ，U2F 的使用者和 OTP 有一点差别。在于呢，接下来这个流程大部分都是自动的。现在这个远端服务，它会对我们这个 local 端做一个 challenge response 的认证 protocol，
它会把 challenge 送到你的浏览器或者你的作业系统这个应用程式上。那这个应用程式它支援这个 FIDO U2F 标准的话，它就会帮你把这个 challenge 编码，然后做一些检查以后传递到这个 U2F 的认证器，这个这是你的 second factor。 那由这个认证器，它会跟你这个使用者请求这个 user presence， 就是它会询问您的就是同意，就是它现在会，例如说这个硬体上面可能会有一个 LED 灯在发光，就是你现在要碰一下它，按一个按钮，然后表示你人真的在这里。那你按一下按钮以后呢，它就会把这个 challenge response 的 response 送出去，然后这个远端 server 就可以做检查，然后它就确认你就是那个人。那这个按一个按钮的动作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如果这个整个流程完全都是自动化，不需要使用者的操作，那这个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因为你只要这个硬体啊待在电脑旁边，它可能是无线，或者它是有线 USB， 那你把它插在电脑上，那很有可能就这个 many 的 needle， 或者你的 malware 在电脑上，它就可以不断的代替你去跑这个 challenge response protocol， 那这样子是非常糟糕的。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关键的步骤按一个按钮是必要的。那在 U2F 框架底下呢，我们就把身份认证就主要看，就除了 user 以外，主要有三个角色。一个是 U2F 的 relying party， 就是这个 service provider， 因为它是依赖 U2F 来认证使用者，所以它是 relying party。那再来呢，有一个 U2F client， 就是这个客户端的这个应用，那它必须支援这个 U2F 的标准才行。那像是我们最常见的例子，它会是一个浏览器，然后想要上网。那最底下这个 U2F 认证器，就 U2F authenticator， 它有时候又叫做一个 token， 或者 U2F device， 或者 U2F security key， 它可能是使用者端电脑内建的一个硬体或者软体装置，也有可能是电脑以外的一个独立的硬体，像是很多人可能看过的 YubiKey 那样的一个小小的 USB token。 那 U2F 就是像刚刚这个图啊，看起来跟 OTP 没什么两样，它就是多了一个硬体在旁边帮你做认证了。那实际上这个魔鬼啊都藏在细节里。那这里就主要讲一下这个 U2F 它的一些特性在哪里。那一点呢，是我们之前看到这个密码 OTP， 或者是我们套用的各种额外的防护，例如说我再加一个密码管理员，但是换汤不换药，我们总会有泄露秘密资讯的问题。那为了不要泄露秘密资讯，我们现在就不要再用这种对称式甚至是芝麻开门式的这种身份认证了，我们就改用公钥数位签章。公钥数位签章就是你无论如何要做身份认证，你就要先产生一个 key pair， 有公钥的部分，也有私钥的部分。这个 private 私钥的部分，你就永远保存在你的电脑硬体上，可能是一个特制的硬体，那它就再也取不出来。那你只会把这个 public key 的部分呢丢出去，那别人用这个 public key 可以来验证你的身份，这个是这个公钥数位签章的架构，我们完全不要泄露任何秘密资讯。再来呢，为了不要让这个使用者的体验很糟糕，不要增加使用者负担，我们必须要减少这个任何可能的使用者操作，把它降到最低。那再来呢，是你用这个东西做身份认证，你应该不需要安装任何的 driver， 应该就是一个东西你买来的，应该随插即用。然后它如果是无线的，它应该是立刻就可以连线。不需要做任何设定，那这个是 U2F 它把它做到的。那再来呢，我们希望可以提升匿名性。这个提升匿名性是指什么呢？是指说你现在带着一个 U2F 的 Security Token， 这个 Token 就是你一个人，我可能就只买一只小小的 Token， 但是我现在在使用了可能十几个、二十几个线上服务，那这十几、二十几个线上服务，它会知道我是。比如说 Twitter， 他会知道我是 Google 上的那一个账号吗？就如果我总是使用同样的一个 key pair， 那他们就可以把这个 public information correlate 在一起。那我的这个匿名性，就应该说这个其实和匿名 并不太直接相关，但是这个匿名就有一点关系，是你不希望泄露你的这个个人 identity 的资讯给这个 service provider。那要怎么办呢？这个 U2F 的设计是，你每一次注册，它都会产生一个完全独立不相干的这个 private key public key 的 key pair， 然后用一个 unique 的 identifier 叫做 key handle 来标志它们，然后传送出去。所以呢，它并不会被这些 service provider 共谋，然后来知道你就是哪一个人。那为了避免这个钓鱼的问题啊，
UTF 标准，它把钓鱼的防护把它自动化起来。这个钓鱼最主要的问题在于说，我们看到一个可能很这个亲切的使用者界面，但是我们并不知道这个网页内容或者这个应用程式是来自恶意的第三方，还是它是来自官方的。这件事情用肉眼去判断是非常麻烦的。但是由这个 FIDO UTF 他们提供的这个答案就是说，这个东西应该要由作业系统这个平台或者是浏览器的这个底层平台帮你来做到。例如说在 Android 上，它就会直接检查这个 Android APK 的 Hash 以后的 Signature 是不是一致的，和这个官方的是否 相同。如果相同，再来帮你做这个 Protocol。 那在 Web 的情况下，它就会帮你自动检查这个 Web Origin 是不是完全一模一样的。那我们就不用再去管这个钓鱼网站，它总是会挑一些自串非常类似的这个 domain 来欺骗你，这个很讨厌。这个应该要由电脑来帮我们自动化。那这种钓鱼防护是 UTF 把它做到。再来呢，是所有的 Chinese response 的 protocol 它都必须要可以避免 replay attack， 这个是理所当然。那再来呢，这个对抗中间人攻击有一种就是更进阶的做法，就除了你要好好妥善的在这个客户端还有这个伺服器端要做好这个妥善的加解密以外，现在就是这个 TLS HTTPS 有一个扩展，叫做以前叫做 Channel ID， 现在有些人名字叫做 Token Binding， 就有一个这个东西，这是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种比较好用的这个 Client Side Certificate， 但是它完全是自动化，就每次你做这个连线，你的客户端浏览器它会自动帮你产生一个 Public Key， Private Key 的 Key Pair， 然后把 Public Key 丢到这个远端的伺服器上，这有点像超级 cookie， 因为它比 cookie 强大的地方在于说，它也是没有这个 secret sharing 的问题，因为它只把 public key 扔出去。那个东西，如果你的浏览器实作像是 Google Chrome 的话，它就会把这个public key 的讯息也都编码在这个 UTF 的 challenge response 里面。那这个可以提升对于中间人攻击的这个防护。那再来呢，我们现在用的这个 security key。如果很不幸的金钥被偷走了，就也许某一个厂商他出了这个硬体有 side channel attack 的问题，就有可能这个攻击者他不用偷到你的硬体，但是他就坐在旁边，然后可能带了一个很大的天线，然后就可以量到电磁波，然后把你的 secret key 偷走。如果这种事情发生了怎么办呢？那我们也把这个事情的侦测做进这个 protocol 里面，我们这个所有的通讯。这个 challenge response 都会有一个 authentication counter 编码在里面，它是严格递增的。如果有装置复制金钥窃取的情况，在这个 clone 就是有 branch 发生的时候，是可以立刻侦测到。那这个伺服器端它就可以跟使用者回报这件事情，说你应该要停止使用这个 key， 你应该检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这个 UTF 的认证流程，它是完全不需要任何 third party 介入，就只要你这个客户端跟伺服器端都有好好实作这个标准的话，那你就不需要依赖第三方。那这个 U2F 主要有三个 entity， 一个是 relying party 在最上面，然后在 client 还有 authenticator。 那 relying party 呢，其实分成两个部分，因为现在大部分的应用都是 client server model， 那理所当然就会有 client side 与 server side。 那这 client side 跟 server side 它有一些安全特性的不同之处，像是我们 server side 上面的应用，我们都是相信它的，就我们相信这个程式码是执行的，就是我们之前写的我们部署的那份程式码。但是 client side 并不是这样， client side 有可能是伪造的，它是一个 non trusted execution platform， 就我们必须要稍微差别对待它们。但是在现在这个标准里面，我们为了简单起见，因为我们在意的是 relying party 如何对使用者身份认证，所以我们就把上面看作是同一体，就上面这整块是 relying party。 那 relying party 它如何跟使用者做身份认证呢？实际上它没办法直接的看这个硬体 token 互通嘛，因为硬体 token 它要走这个 USB 之类的 protocol， 远端服务怎么可能直接做到呢？所以它一定要透过一个中介层。那这个中介层就有这个像是浏览器的 UTF client 来帮你做。那 UTF 标准它就规范这个，例如说浏览器中的这个 UTF client， 它必须要对上提供这个 JavaScript API。 那如果是 Android 或者 iOS 的话，它就要走一个特别的这个 Inter-Process Communication 的这个界面，那由这个 client 来代理你把这个 Challenge Proxy 到底下的这个 Authenticator 去。那这个 Authenticator 它会跑另外一个 UTF 规范的 Role Message Protocol，
那做这个 Chinese response， 然后最后把 response 一路的传回去。那这个是大致上架构。那举例来说，像是现在 Dropbox、Google、GitHub、Bitbucket 等公司，他们都已经支援 U2F。一个例子会是这样，就你可能想要连线到 Dropbox， 那你可能买了一支 YubiKey， 然后你就可以用 YubiKey， 然后利用 USB 或者 NFC， 它是支援 NFC 的，然后来用 Google Chrome， 然后登入到 Dropbox。那实际上这个细节有很多，但是我们这个演讲时间有限，不可能把它讲到非常仔细。那这里是简单带过了。实际上这个上层这个 API 很单纯，就我们只有两件事情需要做，一个是这个注册 device， 这个 device registration， 另外一个就是我要用这个 U2F 来做身份认证 authentication。 那在这个 JavaScript API 里面，它就提供的是一个单一的HTML5 的 message port 的 interface， 就你有一个 message port 以后，你就直接传送一个 JavaScript object 送过去以后，然后你就会等一个 callback， 然后它会有 response 回来，基本上就是这样。那你这个 registration 跟 authentication 的这个 message 会略有不同，那使用起来其实是非常类似的，待会会有一个实际例子。那 U2F client 也就是这个像是 Google Chrome 浏览器，它会帮你对下，然后和这个USB 像是 Smart Card 的这个硬体来做这个 Command 的 Query。 那实际上这底层呢，它有四种 APDU Commands， 一个是它会问这个 Device 的版本号，就可能有不同的 Protocol。 那再来它会说我要注册你这个硬体的，那再来它有可能会曾经有注册过一些 Public Key， 它会问这个装置，哎，这个 Public Key 是不是你的，如果是你的我就不要再重复注册，因为这样很蠢。那如果我们检查过，我现在要做，就我已经注册过这个 key， 这个 key 真的是你的，那我们就可以做身份认证。那这个就是第四个 command。那这个就以上就其实就大致上已经把 U2F 怎么回事讲完了。那把这个 U2F 的标准，它这个标准是公开的，把标准看了一遍以后，会觉得这个听起来好像还蛮简单的，但是又有很多模糊不清的地方，因为这实在太 high level 了。那我就想说，那你要这么弄懂一个 protocol， 最好的方法就是我们直接把它实做一遍嘛。那恰好就我们那个这大概三个月前，就实验室的其他朋友们，大家正在研究这个跟这个一样的公钥数位线上的 side channel 攻击防御。那大家就一直在玩相关的演算法，那我们就干脆顺便一起把这个给做起来。那我就想说，这个网络上已经有人做这个，就在上个月还是上上个月，有人 open source 的一个，就 Open Hardware 版本的 U2F Key， 因为有人嫌这个 Ubicore 他们卖的太贵，那你不如自干一个，只要花5块钱就好。那有人做这个 Open Hardware， 那我就想，哎，这我已经有 Open Hardware， 但好像还没有 Open Software， 那我就做一个 Open Software 的版本好。那所以这就是以下做的这个工作。那也就是我真正想要做的是这样，就是由 Google Chrome， 然后用我这个 Virtual Security Key。那现在问题就来，那我要做这个东西，首要问题是，我这个 USB U2F token 它是如何和浏览器打通在一起的呢？那实际上这个故事是先有蛋才有鸡的，就这个 U2F 这个东西是先有实作才有标准的，这个历史是这样子的。所以是在好几年前 ，Google 它其实搞了一个叫做 GNUB Security Token 的这个东西，然后他们就先做了那个东西，然后加入了 FIDO 联盟以后，发现他们竟然不知用火，那Google 就跟他们说，那你们就拿这个东西来做这个标准化好了。所以其实这个标准里面有很多东西没有说清楚，那没说清楚的部分 Google 做的，他实做的就是圣旨，就是他做的就是标准，他做的就是规范。那所以 你要怎么了解他，就是直接看原始码。那稍微看了一下原始码，会发现他的 U2F client 其实还蛮简单的，就基本上全部都是 JavaScript 实现。那 JavaScript 实现的东西它怎样跟 USB 互通呢？其实是Google 它有提供，就是你如果写 Google Chrome App 的话，你也会看到，就有一种东西叫做Chrome 点 Star 的 API， 然后里面有一种 API 是 HID USB 的啊。这里是一个指令，就如果你开 Google Chrome 用 Show Component Extension Option 的话，你会看到有一个特别的内嵌的 Extension 长这个样子，它可以帮你跟 USB 这种东西来互通。那实际上，如果你去看这个 source code， 就会发现各种各样，像是 include Linux pid role， 它其实就是跟 USB HID 来互通。然后这个 USB 装置大致上是这样，就是你要做一个东西，就你要先有这个 USB controller， 它会传送接收最左边 USB packets， 然后它要解析这个封包，然后去跑一个 HID protocol，
HID Protocol 在这边是因为这个 USB HID 的 Hub 是 Public 的，就是任何人都可以在 Hub 上面传送讯息。那为了不要发生 Collision， 就必须要跑一层就是 Multiplexing 的 Protocol， 然后最后是真正把指令 Raw Message 传到核心里面，然后我们需要有一个 Secure Storage。 那如何让我这个东西被辨识出来，就实际上就是我后来发现，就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就快速的讲，就有一个东西是 Linux User Space HID 的 driver。 那我们可以轻易的就是只要 open 一个特别的档案节点，然后我们去 rewrite 一个就是 ABI 指令的，就是 Linux 它有制定一个 application binary 的 interface， 你只要用固定格式的方法就可以传送 UHID 的事件。那实际上就变成我要做这个东西其实蛮简单，我不用管 USB packets 的部分，我把它拔掉，我只要看到 HID 的部分直接用这个 API 就好。那实际上的实作就后面有很多细节，之后这个投影片会公开。我现在这个实作现在是还是 pre-alpha 阶段，但是我就先把这个 open 这个 source code 丢到网络上，有兴趣的人是可以看一下玩一下。那我这里示范一下它是怎么一回事。那这边，然后因为我这个是用 Linux UHID 啊，所以要用它就要用 Linux 才行。所以我现在在这边是跑了一个 virtual machine， 然后里面开了一个 Linux， 那把 Linux 里面的 Google Run 打开这样子。那这里是一个简单的示范，就我现在啊，就是这里有一个 Git repository， 我把它 clone 下来，就是刚刚可以看到这个 v2f5.py 的这个 project。那它里面有一个 v2f5.py 的脚本，就把它执行起来以后，其实它是可以接受一个参数的，就你可以给它一个 directory， 那个 directory 就会保存所有你要用的私钥的讯息。那 by default 它会把所有讯息都放在你的加目录的 v2f 资料夹底下，那我就省略它了。那我一执行它，它就会打开这个程式。那打开这个程式之前，你可能会有一些 permission 要设定，在 readme 有提到。那现在这个 device 我已经打开了。那我如果要登入 Dropbox 的话，就很普通，就我可能就是平常我就直接按 sign in。那按 sign in 以后，我就要输入我的账号，输入我的密码。那我密码这里直接用密码管理员帮我填了。那我就说我要登入。那现在他要我插入 security key。那刚刚我们可以看到背景这个它传出一些讯息，那实际上是这样，就是我们现在收到一个 event， 来自一个 UTF Relay Party， 那个 Relay Party 它的网站的网址的 hash 是这个样子，然后问我们要不要去登录，然后我就说 yes， 那我就回来这个网页这里，那我就成功登录，这个就是我做的这个 virtual security key 是 working。 那实际上你可以同时跑多个 security key， 就你只要指定不同的目录，它不要发生同一事，就如果是你目录重复了，它会有一个 lock 的侦测到，那你是不能用同一个目录跑，但是你可以用不同的目录来跑，就像是你一台电脑上插了三支、插了四支 security key 一样，这都是可行的。那就除了这个 virtual security key 以外呢，那其实我也做了一个伺服器端的这个 library。那伺服器端 library 其实是在今年的一个 Python conference 我就已经提过了，有兴趣的人，就想要更多了解的话，你可以会后和我来一起闲聊，或者我们之后可以用 email 来讨论。那实际上就 server side library 就是我要在意的就变成上面那一层，我们如何和 JavaScript API 互动。那实际上这个 transaction 就是 server 要做这个 device 认证、device 注册，其实就是跑一个注册或者认证的 transaction。这个 transaction 其实就长这个样子，就是蓝蓝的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要generate 一个 challenge， 我现在 generate 一个 registration request， 这是 challenge。那再来呢，这个 high level 的 view 就是我们要 get response from client side。那得到 response 以后，我们要 process 这个 registration response。那后面我们这个是第二步骤。那如果 process response 成功了，我们要把资讯 sync 到 database， 然后检查这个讯息是不是一致的。如果 OK， 那就成功。那这一页是 registration， 那改一下变 authentication， 就变成我们要做身份认证。那实际上这个 server side 流程就只是这样子而已。那我开源的另外一个 library 叫做 Like U2F， 那它主要就是把这个核心的四个演算法把它实作出来。那和刚刚那个 V2F， 就是这两个 library 完全都是使用 Python 实作，它没有任何外部的 dependency， 它只用了这个 Python 的 building 而已。那这四个 function 它是 pure state list。所以你给它一样的input，它的output总是一模一样的。
Java Protocol 一样，就是你需要考虑一个 body step transaction 的议题，就是当它这个步骤，你跟客户要取得一个 response， 它是 asynchronous， 这个要小心的处理，就是有些就是新手开发者他可能没有注意到，因为我现在这个 client 在左边 ，server 在右边，但是我们要真正要做的事情也很像 client server model， 但是是倒过来，是 server 向 client 发出一个 challenge， 发出一个 request， 然后要等待 client 来的 response， 但是这是两个独立的，就分开来的这个 connection， 那你实际上要怎么处理它？你要么就用 stable solution， 就是你可能用一个Server maintain 的 session， 你要好好 maintain 它，然后 client 要保存这个 session ID， 这是传统做法。当然，你也可以用 status 的做法，就是你要做这个，就像你要保存这个机要，但你用机要要对你这个 transaction 的 information 做签名或者加密，那你就直接把这个讯息全部丢给 client， 然后等 client 把它送回来。那实际上，这个 Lightning Ring 我在这里有一个简单的实例啊。那这边这个简单实例是。我直接把这个 Lightning UTF 写一个，我不是写一个完整的 HTTPS server， 我是写一个简单的小脚本来实验它是否真的 working。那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脚本是这样，就如果我们要和这个 JavaScript API 互动的话，就直接用这个 JavaScript， 就 Google， 其实现在 Firefox 他们还在开发中，现在只有 Google Chrome 是做这个东西，我们用这个 Chrome 点 runtime 的 API 可以取得一个 message port。那之后可以这个 unmessage every listen， 然后之后就直接 post message 来传讯息。那我们现在就来看这个东西是否真的是 work。那为了测试它是不是 work， 我就直接拿我的 domain 来做实验。那做这个实验，只要是 HTTPS 都是可以。那我现在就直接来做这个实验，我把这个 JavaScript 跑进去。那现在我就多了一个这个 global 的，我多了这个 window 点 p， 就我有一个 p 的这个 object。来看一下，就是小写 p， 现在它是一个 message port 的 object， 我们可以用 message port 的 object 来传送讯息。那我们可以怎么传送讯息呢？就是像这样，像是我现在可以说我要 generate 一个 registration request 来做这个身份，来做这个身份认证。然后为了做这个实验，我刚刚忘记我应该要用这个这个是 Linux 里面的 program， 刚刚用错了。因为我现在是在 Linux 里面的 Workbook 才有萃取到我这个 Virtual Security Key， 所以我在天上执行，我先执行这个 code。 那我现在有这个 port object， 那我可以用 port object 去传送讯息。那我这个 server side 产生一个 registration response， 其实就是这样一个 JSON object， 那这是已经 deserialized 过后，我可以执行它，把它 post 到那个 message port 里面。那我现在就直接执行它，post message。贴上 post message， 然后传送出去以后呢，我在这里会看到，就他已经说要不要注册，然后我就说 yes， 然后在这边我们得到了一个 response from client， 那我直接把它存在一个 global variable 叫 R1， 那我现在把它复制到整天库里面，用 copy R1， 那我就把它剪进来。那在现在这个是 relying party， 然后。我即将要结束，我在30秒之内，所以我可以处理这个 registration response， 然后就发现这个 key 是成功注册好。那如果注册好一个 registration response 以后，我就可以产生这个身份认证的请求。这个身份认证请求的处理方法也很类似，就是直接把它送到这个浏览器里面，然后它就可以按刚刚一样的这个情况，就是由这个。Virtual Security， 你要像按一个按钮一样，在这里是输入 Yes 然后 Enter， 然后在这里它就得到一个 Response， 然后我一样可以把它传到这个 Relay Party 去做验证。在这里我是 Process Authentication Response， 然后问他是不是对，然后他就说现在成功了，这个身份认证对。那他当然是可以一档 Relay， 如果再传送一模一样的讯息，他会发现这个是 Error， 因为现在如果我一模一样的讯息。那有他会发现，这个要么是 device clone， 要不然就是这个 counter 的问题。就 device clone 就是它从 counter 看出来，就是要把这个 device 的问题，要不然就是 error 在 error 是这个样子。那这个就是我做了这个另外一个 server side 来处理。那就今天就讲到这边，然后大家没有问题。那我们之后会议后。